好，来，继续来看这个高雄寿山大文园，经受到大细汉朋友喜爱的非洲狮小巴，因为破病，顶礼拜五过往了，后袂少的市民真唔甘。过世了嘛，就会比较难过这样。也是一条生命这样离开了，会蛮不舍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大家拢真唔甘陪伴高雄人11年的非洲狮小巴，即马过身啊变成回应。2010年8个月大的狮仔兄弟小新小巴正式公开，因是原来自然配种成功的狮仔囝，安尼喐来喐去，动作表情拢是镜头翕的焦点。小新，小巴。渡劫时，动物园有举办活动，这对兄弟啊看起来阁真古锥。这几年来，因为古锥的狮仔囝变成万寿之王，不过小巴最近几年来被诊断出得了遗传性的腰子病，产甲皮包骨的模样，互人看了真唔甘，这袂过病魔来死去。小巴跟他的哥哥小新，他们都有肾脏疾病的问题。那所以其实我们从几年前就开始一直给他们支持的治疗，希望可以延缓肾脏病带给他们的一些身体上的影响。还是很不幸的，在12号的时候，小巴那他就过世了。这对三兄弟即马只剩小新、小巴过去英姿，将变成游客心内永远难忘的回忆。